有一只股票，2个月前前母公司还在打折卖它，现在纳斯达克却要把它放进纳斯达克100，同一只股票。2月18日，西部数据要把手里的582万多股 SanDisk 旧股以$545的价格做2级发行。4月10日，纳斯达克宣布它会在4月20日开盘前正式纳入纳指100。到4月17日，美股盘中，这只股票已经站在$900上方。前一个动作是老股东兑现，后一个动作是指数基金被动接盘，所以这期真正要猜的不是闪迪还能不能追，我更想让你看清楚另一件事：当一只股票的价格开始被规则、指数和被动资金一起推着走的时候，你眼前看到的上涨到底是在证明基本面，还是只是在证明资金结构？ SanDisk 这家公司本身当然不是空气，它在2025年2月才刚刚从西部数据分拆出来，重新以 3DK 的代码独立交易。更有意思的是，分拆刚完成的时候，它进的还不是大盘核心指数，而是 SP Small Cap 600。放到指数世界里看，1年前它还是小盘分拆股，1年多以后它却要成为纳指100成分股。公司没在1年里换赛道，变的是市场给它的叙事和给它的价格，这背后确实有基本面变化，而且变化不小。SanDisk 在2025财年第4季度，也就是去年8月那份成绩单里，季度营收是$19亿，GAAP 口径还亏了$2300万。到了2025年11月公布的2026财年第1季度，营收升到$23.08亿，转成了$1.12亿，GAAP 净利润。再到2026年1月公布的第2季度，营收已经来到$30.25亿，GAAP 净利润$8.03亿，毛利率 50.9%， 而且公司给出的下一季度营收指引直接抬到44亿到48亿美元。你如果只看这条线，会觉得市场把它重估完全有理由，问题也恰恰出在这里。当一家公司从刚分拆出来的周期股一路被讲成 AI 基础设施受益者的时候，市场通常不是一季度一季度慢慢给估值，它会把未来几个季度甚至未来几年的想象提前折进今天的价格里。于是你看到的就不只是业绩改善，而是身份转换。公司自己在1月财报里说，第2季度数据中心收入环比增长 64%， 达到$4.4亿，主要由 AI 基础设施建设者、半定制客户以及大规模部署 AI 的科技公司推动。听上去很猛，确实也很猛，可如果你把数字拆开，你会发现另一个更关键的事实：$4.4亿的数据中心收入放在$30.25亿的总营收里，占比也就是大约 15%。 这意味着 AI 叙事是真的，但它还没有在财务结构里变成公司已经主要靠 AI 吃饭那种程度。市场现在交易的更多是它未来要变成什么，而不只是它今天已经是什么。这就是为什么 SanDisk 说它不是泡沫，是因为业绩、毛利率、指引都在改善。说它不能被简单当成价值发现，是因为股价走得比财报快太多了。尤其你再回头看2月那次2级发行，会更有感觉。前母公司西部数据卖的是旧股，SanDisk 自己1分钱都没拿到，这就意味着当市场把这家公司当成 AI 新贵追的时候，最先发生的现实动作其实是老股东减持，母公司降杠杆。这里面就已经出现第一层预期差了。散户看到的是 AI 存储龙头涨疯了，纳指100新成员；老股东看到的是估值够高了，我先变现一部分，解决自己的资产负债表问题。这不是谁更聪明，而是谁面对的约束不一样。西部数据卖不等于他认定 SanDisk 只值545，它更像是在一个对自己最合适的时间窗口里，把本来就计划处置的股份换成现金和债务，优化空间。可对市场来说，这个动作至少说明一点，并不是所有熟悉这家公司的人都在这个位置，只会继续加仓。但真正把事情推到第2阶段的，不是那次减持，而是纳指100纳入。纳斯达克100的规则很简单，它要的是在纳斯达克上市的最大的非金融类公司，它不是质量认证，更不是官方盖章，这公司值得长期持有。你进这个指数，首先说明的是你的市值、流动性和排名已经到了那个门槛。苹果在里面是因为它本来就是巨头。SanDisk 这次进去更像是它在一轮剧烈重估之后被规则追认了体量。纳斯达克官方在2025年年底的口径里说，纳指100背后有超过200个跟踪产品，管理规模超过$6000亿。纳斯达克后来自己做的生态研究又给了一个更大的数字，如果把 ETF、共同基金、保险、结构化票据和衍生品都算进去，整个纳指100生态在2025年的名义敞口大约是$1.41万亿。可这里最容易被人说糊涂的一点是，不是这$1.41万亿都会直接冲进现货市场买 SanDisk， 官方研究同时写得很清楚，里面 46% 是衍生品， 42% 才是 ETF， 真正会形成直接现货买盘的是那部分要老老实实复制指数的产品。所以你以后再听到一句很唬人的话，纳指背后几万亿资金都得来抢这支票，你先别急着信，
它不对的地方不是方向，而是口径太粗。更准确的理解应该是，追踪纳指100的现金类产品规模本来就很大，哪怕SanDisk最终权重不算特别高，只要指数基金必须在生效前把仓位配齐，这个买盘对于一只刚被重估上来的股票来说，边际影响就已经不小。更何况纳指生态里最核心的2个代表产品 QQQ 和 QQQM， 纳斯达克自己的研究说，两者合起来接近整个 NDX ETF 市值的70%，而 Invesco 官网显示，仅 QQQ 一个产品到4月中旬的规模就已经超过4140亿美元。这里真正值钱的不是天文数字，而是确定性。散户最容易忽略的就是这个确定性。你看 K 线会本能的觉得这位置太高了，涨多了，理应回调。这个直觉不是错，问题在于它只对估值世界成立，不一定对调仓世界成立。如果一只股票现在主要被估值讨论驱动，那你说它贵，它可能真会跌。可如果一只股票在某个时间窗口里正在被一群必须完成跟踪误差任务的资金盯上，那贵本身未必足够构成卖出的理由。至少在这个窗口里，价格不只是投资者主观看法的结果，它还是规则执行的结果。而且很多主动资金做的还不是 SanDisk 5年后的价值，他们做的是这10天的时间差。公告一出来，先去抢跑被动买盘，生效日一过，再把货倒给真正必须买的人。关于这类预先公告的调仓事件，学术研究里很常见的一个结论就是，价格反应往往在公告时点就已经很大，正式纳入那一天反而不一定是全部上涨的开始。等你看到好消息已经板上钉钉的时候，最聪明的那批短线资金，很多时候已经不是在冲进去，而是在想谁来接他们的筹码。你看 SanDisk 这几天的走势，其实就能感受到这种气氛。4月13日，纳斯达克宣布纳入之后， SNDK 当天收在 952.50 美元，单日大涨 11.8%。但后面几天它并没有一路直线拉上去。4月14日收 944.46， 4月15日掉到 891.72， 4月16日又回到 919.47。这个波动本身就在告诉你，市场不是在排队喊口号，而是在剧烈换手。有人因为被动买盘还没结束继续做多，也有人因为事件以明牌开始兑现。你如果只看标题，会觉得这是一致看多，你把价格和时间放在一起看，才会发现这其实是多种资金在同一张桌子上互相出货，互相接货。到这里你就能看清第二层预期差。大多数散户会把纳入指数理解成基本面被确认，但对很多机构来说，它更像一个可交易的资金事件。这个区别决定了你在这类新闻里最容易犯的错误，往往不是看错公司，而是看错阶段。一个最常见的场景是，一只股票已经提前涨了很大一段，接着你看到 headline 写着正式纳入纳指100，指数基金将被动买入 AI 龙头地位再获确认。这时候你会觉得连指数都收进去了，风险好像反而变小了。可偏偏就是这个时候，机械买盘可能已经被短线资金提前预判了，真正必须买的那一批资金也快完成动作了。下一步市场要面对的马上就变成另一个问题。4月30日财报出来之后，这个价格还能不能继续被业务增速接住？你会发现前后只差10天，买的是同一只股票，赌的却已经不是同一件事。4月20日之前，你赌的是被动买盘还没走完；在4月20日之后，你赌的就要重新变成利润、毛利率、数据中心占比、企业级 SSD 放量。下一季指引还能不能再抬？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说 SanDisk 这件事最值得猜的，不是它还能不能涨，而是你到底在买什么。尤其 SanDisk 这种票，还有一个很容易被忽视的地方，市场现在给它的不只是盈利改善的奖赏，而是从周期品到结构性受益者的身份溢价。因为它一旦成立，股价会跑得非常快，但它一旦松动回撤，也往往不是按季度慢慢来，而是按蓄势塌陷的速度来。存储行业本质上还是周期行业，哪怕 AI 把需求天花板抬高了，行业也不可能从此彻底没有供给周期，没有价格波动，没有库存扰动。管理层现在讲的是 supply discipline， 是企业级 SSD， 是大客户导入，是 AI 基础设施建设带来的中长期需求，这些都可能是真的。可只要后面2-3次财报没有继续证明增长不仅快，而且能持续，而且结构越来越向高价值端倾斜，市场就会重新问一句很残酷的话：你现在这个估值到底是在给现实定价，还是在给理想定价？这也是为什么我不太喜欢把 SanDisk 这次纳入纳指讲成一个单纯利多。它当然是利多，可它更像一种阶段性利多，而不是终局性证明。它证明的是前面那波重估已经大到足以改变指数成分，它不自动证明后面每一季的业绩都能把这个新估值稳稳接住。SanDisk 现在就站在这个分界线上。你说它完全没有基本面，那不对，财报已经把这件事否定了。你说它现在的价格完全由基本面解释，那也很难成立，
因为如果只看今天已经兑现的收入结构，数据中心还远没有大到足以单独撑起纯 AI 核心基础设施的想象。股价能走到这一步，靠的是3股力量一起推：行业景气修复、AI 蓄势抬升、指数纳入带来的规则买盘，少了任何一股，斜率都可能没这么陡。所以对散户来说，这里最该想清楚的不是追不追，而是你以后遇到任何一只股票，因为指数纳入、ETF、被动配置、成分调整而暴涨的时候，都先问自己4个问题：它现在涨，主要是因为公司赚得更多了，还是因为有一批钱必须买？这个必须买的窗口到底还有几天？等这批钱买完之后，下一棒接力的会是谁？如果下一份财报只是符合预期，没有再往上超，现价里有多少是站得住的？具体到 SanDisk 接下来最值得盯的坐标，其实非常明确。先看4月20日纳入正式生效之后，量价怎么走，不是看那一天涨不涨，而是看生效前后的换手有没有明显放大，以及事件生效后股价还能不能在高位站稳。如果生效之后成交量很大，但价格开始明显发软，那往往说明最刚性的买盘已经完成，后面要接力的必须是真正愿意为更高估值继续买单的人。再看4月30日财报，公司之前给的第3财季营收指引是44亿到48亿美元，非 GAAP 每股收益12到14美元。市场真正想看的不只是它能不能达到这个区间，而是达到之后管理层还敢不敢继续往上抬。因为对于一只短时间内被重新定价这么狠的股票来说，符合预期有时候反而不够，它需要的是继续把预期往前推。再往细一点看，数据中心收入和企业级 SSD 的占比是比 headline 更重要的东西。去年11月 SanDisk 还在说有2家 hyperscaler 处于验证阶段，第3家 hyperscaler 和1家头部存储 OEM 计划在2026年展开，且公司和5家主要 hyperscaler 客户保持接触。到了1月，数据中心收入已经明显抬起来。那4月30日之后，市场要看的就不是 AI 故事有没有，而是这个故事到底是不是还在转化成更大的数据中心收入、更高的高端产品占比以及更稳定的毛利。因为只有这些东西继续兑现，市场才有理由把它长期放在结构性 AI 受益者，而不是这一轮周期景气里的最热存储股那个框里。SanDisk 现在最容易被看错的地方，不是它涨得快，而是很多人会把规则造成的需求误认成价值已经被确认。市场从来不会这么好心，它最多只会告诉你下一批必须买的人是谁。至于买完以后还剩下什么，那得等规则退场、财报落地、情绪冷下来，答案才会真正出现。这才是SanDisk这件事里散户现在最该想清楚的一件事。